哥哥，这个是不是？嗯。我都先看一下。谢谢您的点餐。要不要芥末？不要芥末，麻烦小哥。今天吃拉面。好了，好了，休息。吃拉面。晚上还是做饭吃米饭。我这次有啊。你要不要吃这个虾子？要不要？你的虾子。虾子。小心啊！大哥，你要吃什么了？是一罐的肚肚肥肚肚寿司，这个超肥，超级特肥鲑鱼，爸爸最喜欢。请记得取用所点的餐点。耶，我尝试。这个菜菜比较大。你们平常吃的那个布大鱼、小鱼鱼，还哪一个啊？没有，为什么你知道？我有看到啊，这个就是你拿的啊。好，这个看起来还不错，蛮新鲜。对啊，我蛮不错。我想吃的，我不会讲的。但我妹妹的妹妹自己拿。啊，不行啊，不行啊！不会，哥哥不行啊。还是我要插中间呢？好，我也吃饱了。谢谢您的点餐。
放风。过年就是要吃这个，配上我的咖啡。这个蛋糕，这个蛋糕。好多星星哦。